的疯狂暗示下，我终于想到这个圣诞节我要做个什么了，是一上桌就能让人哇出声的圣诞火腿。这是网上找的图，看起来也太好吃了吧。不过逛了几个超市都没买到整个的猪后腿，那就用一大块去骨猪腿肉来试试吧。哇哦，森云这次好用心哦，还以为他会买个半成品水利器呢。我是谁？怎么会？好险，要不因为价格太贵，差点水一起。网上圣诞火腿的做法呢，一般都是半成品加工。三雪好不容易多拼细凑的改良出一个适合猪腿肉的方子，做法其实不难，就是很费时间。我从头到尾都在心里默默祈祷，不要翻车，不然圣诞菜谱过完圣诞再发。我就是个憨憨，再给肉来个针灸疗法。这种剔骨肉呢，已经挨过很多刀了，随便扎扎就好。腌料有点多，我试吃后总结，精髓在盐、百里香、砂糖和黑胡椒。迷迭香和肉桂粉呢，实在没有就算了。喜欢辣味的还可以加点辣椒粉。我觉得吧，美食千人千味，没有不能变的配方和规矩，吃的人喜欢最重要。然后呢，把它卷吧卷吧，用保鲜膜呢包成一个大肉卷儿。这一步还挺考验臂力的，反正包得越紧呢，做出来就越瓷实。接下来是腌制，菜谱上说每2磅要腌制1天，我这块呢大概是1300克，就腌制了1天半的样子。中途完全没有看，等到时间拿出来一看，腌乱，有轻微的出水。还好，味道是香喷喷的。如果肉坏了，我就真的要割了。然后呢，用清水彻底冲干净。经过腌制呢，味道已经完全渗进去了，可以放心大胆的使劲冲。接下来是第2次塑形，一共分3层，先用棉布包紧，再来1层捆绑，最后多套几个塑料袋封口。接下来放到低温慢煮机里。等等，低温慢煮机是什么？我大概傻了半分钟，然后经过半个小时的上网研究，终于让我发现了代替品——电饭煲。经过实验，我发现我家电饭煲的保温温度呢是73度左右，刚好符合菜谱要求的70到80度之间。把肉塞进去，保温模式呢低温慢煮3小时。中途呢我不放心，还去测了一下，可以。拿出来呢就能闻到炖肘子的香味。不过这里呢我有一个小失误，就是保鲜袋破了。大家不要图便宜，尽量用2层的那种厚的真空袋，保持呢真空状态，味道会更好。不过哇，这个看起来也很棒啊。下面该进烤箱了，有的菜谱是不去皮的，但是我这块肉的脂肪比较厚，我就把猪皮和多余的脂肪都去掉了，忍不住偷吃了一块瘦肉，是我想要的味道。去完皮以后呢，在表面切出菱形的花刀，在缝缝里插上丁香。为什么感觉很像个包呢？如果你也觉得像个包，弹幕打个1，应该不止我眼花吧。刷在表面的酱呢，是用红糖、蜂蜜和芥末酱调的，比例呢根据自己口味来。210度烤20分钟，再刷一遍酱，继续烤20分钟。就冲这画面，这声音，这次的币应该有了吧？什么？没有圣诞气息？这回呢，冲我捡光了家里红豆的这份诚意，这回总该投币了吧？一刀切下去。等等，圣诞节得许个愿呐，希望不是家电圣诞老人送一个冰箱、洗碗机、烘干机，什么都可以。因为我用的呢不是整块肉，切面呢很难压得瓷实。不过这细腻的质感，还有微微泛红的色泽，不是我自夸，这次的味道非常棒，干爽咸鲜，越嚼越香。最大亮点呢是低温慢煮出的肉非常细腻，咬下去特别软，有种很奇妙的感觉，肉没有明显的纤维感，好像吃的不是猪肉。这次电饭煲低温慢煮法真是打开了我这个土狗的新世界大门。这次的菜谱非常有信心，吃一口就会让你哗！想要切面更平整，可以用整块的梅花肉或者里脊肉来做。最后，散心祝大家圣诞快乐！